欢迎来到小九撩剧，今天小九带来锦衣之下番外之离婚进行时第33集。一条微信打破了胡思乱想，女人要的很简单。想到心理医生，金夏心头一颤，要去见他吗？有些事情虽未点破，可他不是痴子，隐约间能够感受到来自他的情意。他之所以提前结束自己的心理疗程，便是因为他赤裸裸的眼神。他怕极了这种肆无忌惮的爱意，理智告诉他，他不是自己喜欢的类型，他对温润儒雅的男士不感兴趣。可他隐约间害怕，长久的寂寞会让他动摇。他不许自己成为这样朝三暮四的女人。强烈的责任感让他毅然决然地提前结束了心理疗程。他很明确，自己喜欢的是陆毅，爱的是陆毅。可长久的冷漠和热情，他不敢保证自己会不会动摇。毕竟爱陆毅真的好辛苦。金夏与张毅然聊了一会天，心情逐渐的好转一些。虽然张毅然告诉他要正确看待医生和护士的关系，虽然他告诉他不要在什么都没有发生的时候怀疑对方，这样只会将对方推远，道理他都懂，可是不知为何心底还是觉得闷闷的。金夏拒绝了张毅然去小酒馆喝一杯的提议，独自一人返回了家中。自从上次醉酒后，他便不再喜欢用酒精麻痹自己。喝酒只是会让人短暂地忘记苦恼，可当酒醒后，会越发地孤寂痛苦。想要解决问题，找到根源，从根源出发才最快捷，其他办法不过是无效率的内耗罢了。金夏回到家中，漆黑的房子让他心底泛起了一丝丝的孤寂。对啊，今天陆毅值班，此时此刻他在干什么呢？陪小护士聊天，还是陪小护士吃夜宵呢？金夏脑海中浮现出陆毅在办公室嬉笑打闹的场景，心中不禁有些烦躁。正当他胡思乱想之时，他的微信响起，睡了吗？刚刚做完一台手术。是陆毅，金夏的心中忽然泛起了亮光。那些不快消失不见，怎么晚上还有手术？金夏好奇地问道。有人斗殴打架，把牙齿打松动了，给他做一个加固手术。陆毅淡淡地说着。哦，怎么还有人打架？是学生吗？不是，中年人。中年人还打架，真是够不成熟的。金夏吐槽道。现在大家压力都大，心情烦躁，难免会失控。陆毅淡淡地分析着。也对，我采访的时候便发现了很多情绪不稳定的人。金夏想起自己刚刚步入工作时的采访，不免有些感慨。所以我们能够平安轻松地活着，已然是幸福的了，不是吗？嗯，你说的对。夏夏。嗯，怎么了？金夏狐疑地问道。那个，你生气了吗？我为何生气？我和王瑶不熟。王瑶是谁？在电梯门口碰见的那个小护士，她突然过来给我擦汗。平日里面我连话都懒得和他说。一向不喜欢解释的陆毅破天荒地和金夏解释了起来。金夏感觉到陆毅的小心翼翼，看着他发过来的解释，他的嘴角不自觉地上扬，露出了笑意，故作轻轻松松地回道，好的，接收到你的解释，不生气了。所以说你刚刚是真的生气了？我不该生气吗？应该。陆毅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明事理，很大气，不会因为这点小事生气？其实你看错我了，我就是一个很小气的人，我根本不是你想象中的样子。我知道。你知道什么？金夏被陆毅的回复弄得有些诧异。什么叫做他知道？他知道自己如此不堪吗？我知道任何一个女人都不会允许她的男人身边出现别的女人，除非她不爱这个男人。你什么时候开窍了？金夏话锋一转，调侃道。袁金夏，我不是呆瓜，你在乎什么？我心中有数。金夏心头一颤，呵呵笑了两声。所以他都懂，只是之前不屑于关注自己，对吗？不得不说，陆毅聊着聊着便将自己带入了坑中，这便是所谓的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吧。